我没法像你一样随着，我像是疯了，但你从来不在。两人的对话，剩我一人独白，再见的温热早被冰冷覆盖，你让我像是一个无赖，我却还挥之不走，每一分钟都在提醒着我，你变的谎言都甚至没有兑现，在我的脑海重复不断围绕。理由是否太过简陋？是我不懂，还是你没在意过？是我没理解到，还是你太敷衍？欺骗的同时还能做到微笑？